大家有看过《蓝色蜘蛛网》吗？在2000年左右，这类型的节目在台湾超级红。它把真实发生过的社会事件改编成单元剧，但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好奇过，如果事件的当事人看到这样的节目，会有什么感觉呢？今天就让我们跟着 Disney Plus 一起来聊聊犯罪纪实节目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从1990年代末期开始，玫瑰同龄眼、台湾变色龙、蓝色蜘蛛网、蓝色水玲珑等等的类戏剧单元剧在台湾非常流行，包含了盛竹如的口头禅“让我们继续看下去”。或是李组长眉头一皱，发现案情并不单纯之类的网络梗，都是从这些节目出来的。现在也还是会有很多的人会特别跑去 YouTube 上面找回来回味。而这些节目最大的共通点，除了都有盛大哥的旁白或是李组长之类的角色外呢，就是他们的剧情都是从真实世界的重大案件去改编而来的。早在1970、80年代，美国就已经流行过这类型的节目，而且腥膻色的程度可能比台湾还要夸张。但后来这种类型的节目沉寂了一阵子哦，一直到2015年左右，美国又再度掀起了一股犯罪纪实的风潮，而台湾也有一些类似的戏剧，比如说过去几年很红的《我们与恶的距离》，以及最近上线的台湾犯罪故事。这中间转变这么大，到底发生了什么事？究竟是命运捉弄，亦或是冥冥中自有安排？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在开始之前呢，我要先打预防针哦。这支影片会稍微讲到一些对于案件的描述，如果你比较不喜欢看这种内容，在那些段落建议可以斟酌观赏。那话说回来，所谓的犯罪纪实的原文是 true crime， 直翻的话呢是真实犯罪，真实发生的犯罪事件。轻微的像是偷窃，严重的像是暴力伤害、战争罪、谋杀以及邪教组织等等，都算在犯罪纪实的范畴内。而这种类型的节目有很多的媒介哦，例如像是电视、影集、电影、小说、podcast 等等。但相较于着重在呈现事实的新闻报道或是纪录片，这种犯罪纪实的节目为了带来更强的戏剧张力，通常会有很大幅度的改编，也会夹带更多主持人的个人观点与情绪。所以为了避免混淆，我们使用犯罪纪实而不用犯罪记录这个翻译。好的，那这边我们接下来就要来看看今天的第一个问题：当年这种类型的节目究竟是怎么诞生的？内容大概又都在讲些什么呢？要讨论1970年代美国为什么会出现犯罪节目，我们要稍微的往前一点点，先看看1960年代发生了什么事情。这个时候，电视渐渐的普及到每户家庭，使得骇人听闻的案件可以透过电视新闻传遍大街小巷，让原本相对淳朴的社会人心惶惶。这个时期有不少的著名案件哦，像是1968年有个人在加州杀了7个人，然后寄了很多的信给警察还有媒体，自称杀害了30几个人，并宣称自己的真实身份就藏在信中的加密文字里。对，这是真实事件，它就是电影《索命黄道带》里面的黄道12宫杀手。而另外一个经典的例子呢，是著名的曼森家族，他们并不是一群真的有血缘关系的家族成员哦，而是一个由查尔斯·曼森所领导的邪教组织。他与他的追随者呢，在1969年的这一年犯下了9起连续杀人案，而其中最知名的就是杀害演员沙朗蒂的事件。案发当晚，曼森家族的成员闯入沙朗家中，将他跟在场的其他3个朋友乱刀刺死。而当时沙朗还怀有8个月的身孕。而犯人行凶后呢，还把死者的血涂在墙面上。隔天，洛杉矶警方进入现场的时候，看到凄惨的犯罪现场，非常的震惊又沉痛。而这些事件震撼了当时的美国社会，而媒体也开始大篇幅的报道这些命案的细节。人心惶惶的社会大众天天锁定电视啊，或者是广播的新闻报道，关注警方的办案进度，追踪凶手是否被逮捕，也关心司法审判的过程。到了1970、80年代，许多的电视台整理过去重大案件的报道，把它改编成戏剧，并加上旁白，制作成犯罪纪实节目。那虽然以现代的角度来看呢，它的剧情可能会过度的夸大，台词老套，旁白还有点说教感，甚至变成迷因。但对于当时的人来说，这种节目非常的新潮，而且超受欢迎。在1970、80年代，美国犯罪纪实节目常常会聚焦在犯罪者的身上，探索犯罪者的成长背景，详述犯罪者的犯案情境，抽丝剥茧他们的心理状态等等。
而到了1990年代，随着办案技术的发展犯罪节目呢也会从警方的角度出发，叙述警方的侦办过程，让观众一窥刑案的幕后。而台湾玫瑰同龄眼系列的调性呢，就比较接近这个时期的感觉比起讨论犯罪者的个人背景，有更多的篇幅会呈现警方办案的过程。那这样子的节目，当时之所以会大受欢迎，一方面可能是它带着观众回到案件发生的时期，想起那个恐慌的情绪；而另外一方面呢，它也满足了很多人的好奇心，让观众理解为什么这些人会犯罪，抚平大家的恐慌情绪。而另外就是这些案件多半都很有戏剧张力，看起来真的是还蛮刺激的。不过这些节目做久了，后来也遇到了一些问题。从1970年到2010年之间，这种犯罪纪实节目都只是各种节目的其中一个类型而已，没有特别重大的突破。就像我们现在对于蓝色蜘蛛网的印象，它剧情虽然很刺激但通常都大同小异。警察呢跟主持人会讲台词，好像也差不多，整体来说没有什么变化，多半是操弄腥膻色。久而久之在大众眼里呢，可能就会变成一种感觉比较刺激的娱乐。而且有越来越多人会讨论这些节目常常过度简化犯罪的原因，也可能让观众渐渐的麻痹，对于暴力事件越来越无感。有些人甚至批评这种节目对于犯罪预防或者破案都没有明显的帮助，甚至还可能会助长更多的人仿效这些犯罪手法。光是1970年代的加州就发生了犯案手法相似的12起谋杀案，以及50多起强奸案，而40多年来这些事件都没有破案。从2013年开始，美国的犯罪纪实作家米雪·麦克纳马拉决定自己去调查这些案件。他把这些连续杀人案的杀手呢命名为金州杀手，并花了3年实地走访，把调查跟访问的记录写在自己的部落格。后来，他也把这些文章统整成《我将消失于黑暗中》这本书。米雪的部落格有大量粉丝，在他的努力之下，金州杀手悬案再度的受到重视。再加上警方的努力与侦办技术的进步，40年来都下落不明的金州杀手，终于在2018年落网。那个时候他的书才刚出版2个月而已。但并不是每个案件都有这种美好的结局，许多悬案的受害者家属始终得不到一个交代，而且不管有没有抓到犯人悲剧跟伤害都已经发生了。看着自己亲友的故事被做成电视节目，心情可能也会很复杂。于是后来制作犯罪纪实节目的人就开始思考说，我们能不能够做一些比较不一样的节目。跟1970年代相比2010年代民众接受资讯的管道已经不只是电视，而网络影音社群的流行呢，也让制作节目这件事情不再是电视台的专利。更重要的是，像 YouTube 或者是 Podcast 这样子的平台，观众不再只是单向被动的接受资讯而已，大家可以透过各种方式留言表达自己的心情，找到同好，也能够跟主持人互动，甚至影响节目制作的方向。最近几年兴起的犯罪纪实节目，很多都是由女性制作操刀，他们把节目的叙述视角从犯罪者或者侦办者转到受害者的身上。有越来越多的节目开始重视被犯罪方的感受，让事件的受害者不再只是一个标签，强调他们也是别人的子女、同学、朋友或者是父母。有的时候节目也会分享受害者的生平，甚至让当事人或家人在自愿的情况下对大家分享自己的故事，让大家知道这些人有爱他们的家人与朋友，即使遭遇到不幸，他们活过的美好人生仍然值得颂扬，并不会被这些案件所抹灭。后来这种新形态的犯罪纪实节目甚至形成了紧密的社群，产生了更大的影响力。Podcast My Favorite Murder 的主持人呢，在节目上面讲到犯罪故事的同时，也会分享自己遇到类似经历的心情，寻求心理咨商的心路历程，或是带领听众一起讨论，大家可以从这样子的故事当中学到什么样的东西。而这样的切入方式吸引到不少女性听众很多人都感谢他们愿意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讨论议题，并认为如果我们可以正视这个世界上面真实发生过的犯罪或痛苦，那大家或许能够借此得到更多的知识跟勇气，来处理自己的恐惧，以及呢避免出现更多的悲剧。这些透过社群而凝聚在一起的人们会出席节目举办的现场活动，除了听众，有的时候也会包含受害者或他们的家属。而主办单位也会把周边商品的收益捐给相关议题的 NGO 组织。有的 Podcast 频道呢还会成立基金会募资，帮助侦办悬案。那么台湾的状况呢？
在玫瑰同龄眼系列过后，台湾的犯罪纪实节目也越来越少，取而代之的是由犯罪故事改编的影集。这些影集的特点就是他们不再追求高度还原真实事件，而是改用戏剧的方式带领观众一起来讨论这些事件背后的社会议题或是人性的各种层面。如果你喜欢这类型的戏剧那最近 Disney Plus 原创的台湾犯罪故事系列就千万不能错过。台湾犯罪故事由4大单元的故事组成包含了出轨、生死困局、恶有引力、黑潮之下。每个单元故事的灵感都是来自于台湾真实发生过的事件，有火车出轨的案外案，有黑道灭门血案，有校园内的谋杀，也有军中冤狱的讨论。那除了卡斯阵容很豪华之外呢，幕后也集结了台湾内外的优秀编导团队，透过精彩的故事内容，一起探讨犯罪背后人性的挣扎与身不由己的遗憾。那么在哪里可以看到台湾犯罪故事呢？答案就是 Disney Plus 啦。每周3 Disney Plus 上面呢都会上线一个完整3集的单元故事，共4个单元。而目前第1个单元出轨已经正式上线了。而在过年的期间呢，其他3个单元也会全数的上线。所以如果你喜欢讨论各种社会案件，也想要趁着年假追剧，可以考虑现在就到 Disney Plus 的官网，或是 App Store 或 Google Play 下载 Disney Plus App， 订阅观看台湾犯罪故事。话说回来，一开始我们在研究这个题目的时候，也像很多乡民一样，会担心这种节目可能带来一些问题。但后来我们看到，有些人透过社群的力量，努力共同经营出一个健康的网络空间，甚至把这样的正向力量带到实际的生活当中。那我们自己做社群经营自媒体的，看到这样子的做法，真的是觉得很有感，也非常认同。因为是所有被讨论的当事人，或是看着影片的各位，一般乡民也好，网红明星也好，每个人都是有血有肉、有感情的个体，而且所有的留言跟讨论都可能会被看到。一个网络的社群环境可以让人感觉孤立想死，但也可以让人感觉到被同理，不再孤单。这之间一来一往的差别，很可能只因为我们的手指选择送出了什么样子的讯息。那我自己的经验是，要称赞鼓励一个人成本很低但它造成的正面效果往往超乎想象，所以大家不妨也可以试试看哦。好的，那最后想要问大家，你平常会看蓝色蜘蛛网这种犯罪纪实节目吗？会我觉得很刺激，很好看，也能够学到一些东西。并不会，我觉得看这些故事的压力很大，还是比较喜欢一些娱乐的节目，所以不一定但偶尔会看到相关的迷因图。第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因为黄标的关系YouTube 的演算法可能会大大的减低这支影片的触及率，所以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认识新形态的犯罪纪实节目。此外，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看乡土剧以及 Lo-Fi Girl 的相关影片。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就明晚再见喽。